看，人不多。还有停车场的，这菜味。100么米底呀？啥体个人人多呢？店外本开门了，侪辣跑来着。哈，搿个是札幌最好个面店，但对面的那么一年7次了再。我要回去上看。搭凤鱼鸡，还有一拼。实话实讲，环境没我想象当中这样好。一碗点硬气的，一嘴毛面，连带戒指搭子餐饭没的。妈喜欢吃哪个？尝一口汤。没你老实讲，这个好吃了还是凤鱼鸡个好吃。哎，我吃那个凤鱼鸡。当然啦，这不管，札幌定海个第一名。可能我等着上次就是啊。记忆中的小脚丫，肉嘟嘟的小嘴巴，一生把爱交给他，只为那一声爸妈。时间都去哪儿了？还没好好感受年轻就老了，生儿养女一辈子，满脑子都是孩子哭了笑了，时间都去哪儿了？还没好好看看你，眼睛就花了，柴米油盐半辈子，转眼就只剩下暗恋的皱纹。